有点不信慌慌哥，他说这是一把远古核能激光枪，被他击中的人不用送到火葬场，现场直接变成骨灰。更快的是，这把枪有三个档位，第一档在枪口中形成球形闪电，看似炫酷却伤害最小，只能打穿三米厚水泥墙。第二档枪身变成红色，核能转化成激光粒子流，瞬间能融化十米厚防弹钢板。第三档枪身变得朴实无华，只需一枪就能击穿地球，从来没人敢尝试，因为击穿地球会遭到时空战士跨时空追杀。时空战士拿着核能激光枪穿越无数空间，猎杀危害宇宙的怪物。然而当一支时空战士小队穿越到地球时，却遭到神秘力量攻击，小队全部阵亡，激光枪掉在了破工厂里。而在这个小镇上，有个名叫小明的小屁孩。小明在学校调皮捣蛋，天天被叫家长。下学后，小明就跑到破工厂砸开墙面，弄点破电线卖破烂，赚点零花钱。这天小明又来到破工厂，抬头一看，吓出一身冷汗，三个时空战士的尸体就躺在他面前。他本想扒了时空战士的盔甲换钱，眼神却被核能激光枪吸引。他刚触摸到激光枪，枪身上就出现了灯光，他乐得不行，心想这东西肯定很值钱。正当他高兴时，一个时空战士突然扭动身体，发出惨叫声。他吓了一跳，扔掉激光枪，撒子跑回了家。晚上他做了噩梦，梦见激光枪被扔到了破工厂的电梯井里，而且激光枪在用某种频率召唤他。他从梦中惊醒，再次来到破工厂，发现时空战士的尸体已经消失不见。他按照梦中情景钻进电梯井，还真发现了激光枪。他拉出枪托，激光枪激活核能，发出红光，浮现出电子80倍镜，造型十分炫酷。他把激光枪塞进包里，爬窗户钻进卧室。这时楼下传来嘈杂声，他下楼一看，是一父一母的双胞胎亲哥哥二嘎子回了家。五年前二嘎子因为偷东西被关进了监狱，今天才刚出狱。二嘎子劝父亲去偷公司里的保险柜，拿到钱帮他还债。原来二嘎子在监狱里欠了黑帮大哥黑心哥60000块，黑心哥兵强马壮，他必须赶快还钱，不然的话就会被揍成憨憨。父亲一看二嘎子死心不改，还想做小偷，对二嘎子一顿批评。二嘎子瞬间发火，和父亲断绝父子关系，摔门走了人。二嘎子走后，父亲心里充满了不安，开车带着小明来到公司，发现公司大门被撬开。父亲让小明待在车里，手拿撬杠走进办公室，看到二嘎子正和黑心哥装钱。父亲让黑心哥把钱放回去，黑心哥却抬枪崩了父亲。这下二嘎子傻了眼，扑上去和黑心哥拼命，要给父亲报仇。混战中，黑心哥枪走火，崩了自己的男朋友。此时父亲已经没了气，二嘎子拿起装钱的袋子冲出办公室，开着车带着小明撒子逃回了家。二嘎子忽悠小明说要带小明出去旅游，小明立刻收拾行李，拿着激光枪上了车。两人刚走，黑心哥带着小弟就赶了过来，发现二嘎子不在家，只能拆了二嘎子的家。二嘎子和小明一路地板油加速，来到一家酒吧。要说二嘎子也是心大，父亲刚被杀，在酒吧跟没事人一样，喝着伏特加泡了三个妹子。小明看着一父一母的亲哥哥那么嚣张，心想哥哥还真有一套，学着哥哥拿出10000美刀送给跳舞妹子大金毛。不料酒吧老板看不下去，带着一群壮汉围了上来。一群壮汉摁着二嘎子在地上疯狂摩擦，80码大脚丫子猛怼二嘎子腰子。这时弟弟小明拿出激光枪瞄准一群壮汉，壮汉嘲笑小明说小明手里的枪是玩具枪。小明也不废话，一枪打在台球桌上，巨大激光能量轰碎台球桌，打穿3米厚的水泥墙，就连坚硬无比的台球也只剩下一个在地上打转。这下酒吧老板和一群壮汉傻了眼，直接举手投降。二嘎子拉着跳舞妹子大金毛，带着小明迅速逃出酒吧，来到一块荒地上，让小明继续练习使用激光枪。小明抬枪对着草地突突，两堆干草被轰碎。二嘎子一看激光枪威力突破了天际，决定杀回酒吧，拿回丢在酒吧里的钱。二嘎子和小明戴上鸡蒙头套，穿过一群奶牛，进入酒吧老板的赌场里，抬枪控制所有人。二嘎子带着老板进入办公室拿钱，小明用激光枪控制其他人，但有些人不老实，想拔枪攻击小明。眼看小明就要大杀特杀，二嘎子拿着钱及时出现，才阻止了他。二嘎子带着小明跑出赌场，来到大金毛接应的地方，酒吧老板带着手下追上来，小明转身一枪轰飞酒吧老板新买的车，老板瞬间认怂，只能看着他们逃跑。二嘎子在车上一数钱，抢了30万美元，心情十分美丽。但这哥们儿不是啥好鸟，有钱后就爱乱搞，带着小明和大金毛来到赌城，住进5星级酒店。他拿着钱去赌场玩，让小明和大金毛去吃饭。不料在吃饭的时候，小明看到了通缉令，说二嘎子和小明杀了父亲，畏罪潜逃。小明彻底傻了眼，知道自己被二嘎子欺骗，而父亲已经被杀。他十分愤怒，冲进赌场质问
二嘎子。二嘎子刚想解释，赌场保安赶来，把二嘎子和小明摁在地上，抓进了警局。核能激光枪也被锁进了政务室。与此同时，黑帮大哥黑心哥看到二嘎子和小明被抓的消息，带着一群小弟飞速赶往警局。而在另一个时空，两个超时空战士也在寻找小明。两名超时空战士砸开时空裂缝，来到地球，在破厂房里仔细寻找神器核能激光枪。他们必须尽快找到激光枪，不然的话，所有空间宇宙都会有危险。通过能量辐射信号，他们赶到小明开枪的酒吧里，扔出时光魔盒，魔盒飘在空中，分裂成无数碎片，释放光线扫描整个酒吧。随即碎片落到地上，形成了一个圆圈，释放橙色投影。小明使用激光枪的情景被照射了出来。超时空战士发现小明竟然拥有超时空人的血脉，这才导致小明能使用核能激光枪。这时他们接到了小明被警方抓捕的消息，立刻骑上摩托车，车速飙到300，赶往警局。而在警局里，黑帮大哥黑心哥来到前台问值班警察二嘎子被关在哪里。值班警察不愿意搭理黑心哥，黑心哥抬手一枪崩了值班警察。紧接着小弟们拿枪冲进警局，用切割机割开铁门，冲进警局内部和其他警察对战，只用3分钟就攻占了整个警局。小明躲在办公室里向一名受伤警察索要激光枪，警察把政务室钥匙扔给他，让他自己去拿。他一路走位，打开政务室大门，开始寻找激光枪。另一边，黑心哥打开牢房，让两个小弟把二嘎子拉出牢房。二嘎子的脸贴着地，那儿一阵摩擦。黑心哥让二嘎子跪在地上，准备抓到小明后，当着小明的面杀了二嘎子。这时警察支援赶来，包围整个警局。黑心哥的小弟拿出大菠萝，对外面一阵横扫，打得火花四溅。黑心哥则在旁边督战。小明趁黑心哥不在，拿着激光枪瞄准看守的小弟，不料看守小弟很淘气，要拔枪攻击小明。小明瞬间开枪，把看守小弟打成骨灰。其他小弟拿枪反击，二嘎子一个野蛮冲撞，怼飞小弟，带着小明躲进掩体。而小弟火力很猛，手拿大菠萝对小明横扫。小明把激光枪调到2档，瞬间开火，小弟和墙被轰出一个30平大洞。干掉小弟后，二嘎子带着小明来到门口，放下枪跪在地上，向外面的警察举手投降。不料黑心哥还活着，拿枪瞄准二嘎子，要杀了二嘎子替男朋友报仇。正当黑心哥要开枪时，超时空战士骑着摩托车出现，扛着外面警察所有子弹，以300公里每小时的时速撞在警车上，潇洒翻滚站起身，对着警局内部扔出一颗时空手雷。手雷爆炸，警局内时间瞬间静止，黑心哥发射的子弹停在半空中，唯独小明还能活动。小明捡起激光枪瞄准时空战士，时空战士打开头盔向小明表明身份。小明感觉对方没有恶意，把激光枪交给了时空战士。战士告诉他，他手上的疤痕是时空族人的图腾，让他不要觉得伤疤丑。随即时空战士砸开空间裂缝，准备撤退走人。小明请求时空战士救哥哥二嘎子，因为一旦时间静止结束，二嘎子的头就会被子弹打爆。时空战士也不废话，拿起半空中的子弹瞄准黑心哥的头，然后转身钻进时空裂缝。此时时间静止结束，子弹打穿黑心哥的头，黑心哥到死都想不到自己竟然挂在了开挂人的手里。警察冲进警局逮捕二嘎子，而小明是未成年，坐在车上接受批评，但小明的手上亮起了一个红色三角形，这是时光战士觉醒的标志。就这样，小明捡起了一把枪，救了异父异母的亲哥哥，还觉醒了血脉之力。从此小明过上了每天穿越时空的无法描述的快乐生活。全剧中，当面对更高级的宇宙文明时，人类不堪一击，就算一个高级文明的小孩利用超强武器，也能瞬间击溃地球联军。另外，如果你有一把核能激光枪，你会干啥呢？在评论区告诉荒哥你的想法。要是荒哥的话，就用它轰开亚速钢铁厂地下室，看看里面藏着啥大鱼。好了，今天电影的就结束了，记得评论、点赞、收藏、关注大荒电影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